这肉比昨天香多了，不是香一点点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咱们进这个火车站里看一看去啊，看看怎么样。这地方这个风啊，它为什么叫横风线呢？我就感觉这个风啊特别的大呀，跟别的地方风不一样，它这风挺猛啊。转一转，看看火车去。这个二楼吧，也是什么也没有啊，空空荡荡。看看周围的环境。啊，它这个水道还没收呢，还是不错的哈。完了，这边还有一座大楼，这是3层楼啊！哎，它这火车怎么不一样呢？这跟正常火车不一样呢。哇！铁路祈雨信号演示，5道、4道。这都没人喽。火车小站，民国时期车站一角，太真实了。哇，老火车站，那时候都从那个火车窗户往进跳啊，上不去呀。人满为患，哇，这人，哎呀，这是垃圾，横风站。这火车头咋这么小呢？是不是？这小火车咋这么小啊？啊，它这是电驱动的呀，这是电机呀。我说这么小呢，电的，这不是烧煤的。这是个真家伙事儿，真的，这可不是假的呀。啊，这个也有电机。它这每一节都有电啊，对，哇，它这是四面轮子嘛，4面，它这得有4个电机呀，啊，哇，这家伙马力大呀，这可厉害了。哇，它这个座椅这么好啊，还有充电口，太厉害了！看看这火车驾驶室里什么样呢？哎呀！
挺简单啊，这玩意儿挺简单的。哇，它这里这不是普通火车呀，这家伙是软座呀，全大沙发呀。全是大沙发，这坐着多舒服啊！全是。哎呀，太漂亮了！这一节这一节不一样了，这一节全是木头的。啊，他这是不是拍电影用的呀？啊，是，好像拍电影用的，拍电视剧啥用的。但是他这个真能跑，真能走啊，挺好，挺好，挺好。它这是发电的，啊，这也是火车头。挺好，挺好。走吧，回去吧，回去做美食去，做好吃的去。好喽，开火！咱们晚餐继续在这个废弃的，这是废弃的火车站呢。看看这个油做菜老好吃了。咱来着吧！哎呀呀！哇！哇！我的豆腐，看这么大块，1块钱一个。哎呀！哇！来点劲儿，要不现在什么滋味也没有啊！哎呀！哎，增加点味道。再来点盐，行，这整太咸呐。来点味精，哇！我看着不用添水了，这油有点多呀。哇，太有食欲了！啊，这全是油啊，一点水没有。出锅！喂，哇！这家伙太厉害了！哇，哈哈哈！这可是真香啊！开饭！哇，今天这豆腐一看有食欲。我要来它一口。这是肉，肉和豆腐分不清了，都是红颜色的。哇，这小豆腐口感这么嫩呢！
太香了！看没看到这豆腐表面，哎，有层糊的嘎巴，就这种感觉最好吃了。香，这点全能拿下来。来口肉吃，哎，啊，这个肉比昨天还好吃了，怎么整的？哇！今天这里放点豆腐，放对了，太香了。哎呀，哎，看看有食欲是吧？哎，蘸点油，哎，这小感觉，再来块肉，太香了！嗨，哎呀，43度，啊，糊巴的哈，我里边是嫩的。太下饭了！啊，今天舒服哈，桌子、凳子都现成的。这些肉现在非常入味啊，太香了！哎，这小辣椒也够意思。吃点啤酒啊，我拿点啤酒去啊。又噎住了。哇，这个行啊！昨天喝那什么小麦王，完了不是真正的什么哈尔滨的小麦王，假的，跟水似的。哎呀，这肉比昨天香多了，不是香一点点的。哎，蘸点这个汤更香。哎，这个小米辣放少了，这就多放点小米辣就太厉害了。大点块，这小米辣给它1刀2断就行，往里一放。哎呀，
吃。哎，再喝一下，干掉它。这今天这视频又要长了，哎呀，你说一长吧，还不行，这一长了，时间太长也不行。咱这么的啊，咱们下集再见。